啊，当然第一个，我们就把那个，建的一个新的专案，名称叫十二生肖 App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当然十二生肖有12张图了哈，所以呢，我们上个礼拜的话，第一个哈，我们就是直接先怎么样，找到那个素材，那我素材部分也有把它放在这边啦，12张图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觉得这12张图啊，你不太喜欢的话，没关系，你可以自己去换一下。那至于说12生肖的图啊，哪边可以找到了？网络上应该搜寻一下一大把哦，一大堆。那甚至的话，你们也可以试试看哦。像那个什么，我不知道那个像 AI 能不能帮你产生12生肖的图？因为像那个微软的 Bing AI 有没有？它有个 Creator，它可以自己帮你产生图啊。或许那个东西 AI 结合进来看看，会不会12生肖的图啊？那你可以跟他讲说，我想要产生什么样风格的12生肖的图。好，那请你帮我产生，或许可以试试看嘛，应该知道那个 Bing AI 的这个东西吧？现在好像改名称了，现在好像改成叫什么 Bing GPT 吧之类的。然后因为最近好像那个 GPT 跟微软之间好像有很多的一些戏，一下他那个 GPT 的执行长被 fire 掉，一下又回锅了，一下被 fire 掉之后跑到微软去，然后一下子又被请回去，这个不知道那里面大概。应该蛮多故事可以讲的哈，好，那所以呢，今天的话，接着我们继续来看，那上个星期的话哈，我们主要是讲到那个，把这个十二生肖里面的12张图哦，第一个先把它放进去，第二的话呢，里面当然有一个，我这边有一个那个试算表，那里面我们目前好像只有显示运势啦，所以今天的重点哦，就是把上个星期的那个还没做完的部分，就是呢，我希望呢这边除了运势之外，还有事业。还有爱情，还有财运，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可以让人家可以显示这四个同时可以显示的话，那势必哦，我需要做什么？我需要把上个礼拜那个跳页的部分哦，可以做个下拉清单。那那个下拉清单的话，就是当他点运势的话，他可以跳这个讯息；点事业的话，可以点，把事业的内容显示出来，有没有？总共四个。所以也就是下拉清单里面应该产生四个东西，当他选哪一个，就跳他的内容，让他呈现出来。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可以做很多的变化啊，比如说你可以做十二星座也可以啊，不一定十二生肖，十二星座，甚至你可以做什么，做那个易经算命也可以啦，没有易经也可以把它里面的那些相关的卦爻辞，其实你也可以把它加进来，那这样呈现我觉得还蛮好玩的啦哈。那只是说怎么样结合进来。那今天的话呢，请各位第一件事也许先到官方网站啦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APP Inventor 的位置。那进来之后呢，当然我们直接拿那个上个礼拜的那个专案，所以上个礼拜的专案我记得好像是摆在这里吧，这自动跳出来我的专案这里面，记得我是存这个啦，这个 Rodia 这个2023的应该是上个礼拜的日期吧，这一个。那打开的话呢，就是这一个专案哈。那当然呢，目前看到的我这个跳页哈，荧幕里面的话，S1零零另外当然你们自己要做了，S 到12嘛那里面的话呢，目前显示出来呢，就是只有运势。所以待会我们要做的是把这个标签部分有没有，把它换一下，换成什么呢？换成下拉清单，有没有下拉清单在这里？所以把这个替换掉，把标签一呢改成下拉选单，OK，然后下拉选单要怎么样可以刚好跳出来之后呢，可以让我用选的，那当我选其中一个选项的话，它会把下面的资料呢自动替换掉，OK，那怎么做呢？请各位先把上个礼拜的这个专案先把它打开吧，那第二个一样的因为我将来我们要把结果给显示出来了，那我比较推荐用那个夜神模拟器，那一样把它装一下啦。我是觉得这个装还蛮快的把它装起来，或者呢你可以用手机来执行然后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上个星期的这个十二生肖，那今天的部分呢，主要应该是在这里了，底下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十二生肖的那个。应该是3吧，我记得是这个是跳页，上个礼拜的部分，那今天的话应该是在这里，
资商的部分下拉清单 ，OK， 啊，下拉清单怎么做了哈？它将来长的就类似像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可以把一个标签哈，只能显示一个，变成你点它之后啊，它会跳出来让你选，总共有四种嘛，运势，然后事业、爱情、财运，哦 ，OK， 然后把它跳出来之后的话，当他选了其中一个，他可以点了其中一个之后的话，他会自动去帮你把它的里面内容哦，把它做更新呐 ，OK， 让你可以显示出来，哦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另外程式设计的画面在这边，哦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哦。装起来之后的话呢，我是比较建议你可以把它变成手机的，不然如果假设你用平板的话，感觉有时候太宽了哦。然后它的画面其实长得又不太一样，那除非说你要兼容，两个都兼容的话，那你可能就是设计一个画面，两边跑起来都不会觉得太奇怪。不过可能要花的心思比较多啦，因为这个要能够兼容手机跟平板哦，其实这个顾虑的地方可能还蛮多。我们目前的话还是以那个手机的版本为主啦，哦，主要是给人家直接扫，然后可以装在手机里面，大概原则上就 OK 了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要设计一个有下拉清单的一个那个 app 的话，那怎么做？也就是说，原来只有显示运势，那这样好像感觉好像太少了。所以未来如果假设你希望能够显示多个内容的话，好，比如说像刚刚提到十二生肖有总共有这四种运势、事业、爱情啊跟财运，啊，好像大家都比较关心这些吧？哈，今天到底，运势如何？哦，事业就是可能你的工作、爱情，还有你的财运，将来会不会赚到钱？哦，好像大家都关心这些了哦。那要怎么样把这四个呢，把它放到这一个标签？那当然我刚刚提过，需要一个下拉清单。那只是说呢，哦，我是建议我们在修改这个专案之前哦，我建议你可以把它怎么样，干脆另外再复制一个吧，或者是说呢，你把它另存一个专案好了哦，不然的话，你旧的专案呢？可能会改了之后就改不回去了，所以我希望保留旧的啊，新的跟旧的一起都还在好了哈，所以我可以把它另存一下好了，专案刚刚之前的专案另存一下，那专案的名称的话，我也许我改个名称吧，名称的话也许，就是把它改一个名称哈，就是叫做11，本来是23嘛哈，然后把它改成11，今天30嘛 ，OK， 啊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它这边名称。好像会有问题，就是红色字。那为什么是红色字哈？其实主要原因应该可以理解啦，因为它的专案名称哦不能用中文的，所以呢，请你把前面有两个字专案有没有把它 delete 掉啊？不过它好像还有波浪状错误啦，这个应该就不管它了。啊，上个是上课好像有同学，也有发生同样的错误，好像也是中文的。OK， 所以尽量了哈，避免掉就是中文的名称哦发生的错，按确定就可以了。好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在专案里面看到会有一个新的专案哈，所以目前应该两个，这个是旧的，那目前这个是新的 ，OK 哈，那我们就把这两个把它分开哦，那这样的话应该比较没有问题哈 ，OK， 把它先，那把它重整一下了，那我们就开这个好了。我们用拿这个新的来改哦，1130这个啊，记得不要改错了。那改的方法的话，第一个哦，就是拿上次上课的这个 S01， 其实总共有12个啦哦，鼠一直到鼠牛虎兔一直到猪哈，那每一个都要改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改12个页面哦。那里面的话如何修改？第一个哈，我们先找到那个标签，那请你把这个标签删掉。删掉的话很简单啊，选它或者选这边，好，按删除就可以了。下方这边有一个删除 ，OK， 好，把它删掉。那删除的话呢，哈，它这个标签就不见了。那我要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下拉清单。所以你把下拉式选单拖拉到这个上方，有没有？它其实会有一条蓝色的线放开，那这边就有个下拉式选单。OK， 第一个动作。那第二个动作的话呢，哈，它这边会让你去修改这个下拉式选单的相关的东西啊。提示的话，大家看你要不要加。那宽度的部分的话，看你要不要整个填满。比如说你这个预设是这样了，哈，可是你如果希望宽一点的话，那你可以什么填满是吧？填满应该是整个拉到宽，可是这样好像不好看哎。OK 哈，不然就用自动的好了哈，让它恢复哈。
那接下来的话呢，里面的话就是有个什么元素字串，如果你将来希望能够让它怎么样，填入有四个东西，像我们刚刚看到那个画面的话，那特别注意第一个哈，我需要四个资料，运势、事业、爱情，一直到财运，那你可以把这四个哦，偷懒的方式可以把这四个把它选起来，按序不见，好，选起来，然后复制之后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贴到那个记事本里面，记事本这边有嘛，把它贴上，然后呢，请你在这个中间加逗点，记得一定要半形的哦，你不要加到全形的逗点哦，全形逗点会出错哦，OK 哦，好，这样就 OK 了，记得一定是半形，因为之前有同学把它加了一个全形逗点，结果不 OK 哦，把这个选起来，复制，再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个元素字串这边。好，OK，贴上。那这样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里面呢，将来它就会有一个选项出现了。OK，你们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这边，我其实也有放。第一个的话呢，就是给一个那个项目这个下拉清单。OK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有一个下拉清单加上去之后的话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就是说呢。来试试看啊，所以把它执行，看一下结果 O 不 OK 哦。所以刚刚这个地方，记得把元素这个那底下有一个叫选中项啊，选中项就预设你要用哪一个，比如预设是运势好了，所以你可以把其中一个项目运势呢，把它先预设一下，所以它一跳出来呢，就会先停在运势里面哦。那其他的话就是提示，看你要不要加了。所谓的提示，就上面会给一些有，就是说一些提醒的哈。不过不加也没关系。那我们假设先把它完成之后的话，接下来让你可以试试看，把它打包一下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就是，下拉清单部分就完成。好，你们先试一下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